你的案子，我让律师看过了，得出最后的结论是，不需要坐牢。真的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这只能说，你够给力。张婷，我问你，如果您姐再出现这样的事情，你还会这么做吗？那是必须的。我跟我姐那是一个蛋蛋里生出来的。 他的命就是我的命。你这么说我很感动，不过记住了，以后做事情别那么冲动。知道了，大恩不言谢，走了。 这怀孕的可能性还是挺大的吧？好好调理吧。现在呀，不太可能，就得看调理以后怎么样。大夫，我是不是怀不上孩子了？别说丧气话。你的精神负担不要大，气滞血瘀最成问题。你得让自己的精神舒畅，要多想点高兴的事。您去可以抓药去了。 没想到李思静这么狡诈，那你还一门心思想嫁给他？我想得到的东西，从来没有得不到的。就是我不喜欢了，我要抢过来，亲手毁了他。现在就有个机会，有没有兴趣联手？说。公司刚刚制定了收购计划，我有一家餐饮企业就在收购的范围内。 反正代表不是我，所以很少有人知道我是老板。我们联手炒高他。听起来不错，你想怎么样？等我当上烟雨潇湘董事长位子的时候，我会让李思进跪在你脚下求你嫁给他。有这个可能吗？现在是没这个可能。不过，当他一无所有的时候。 一切都有可能。那就祝我们成功。哎呦，小妮儿，你别老吃。你看俺这块表啊，姜是单边的。 姜是单炖的，你懂不懂？什么？姜是单炖。嗨，我以为你要来碗馄饨呢。啥？嗯。咦。那，这是饭前吃的。嗯。这是饭后的。啊。这是，这厚。 你这干嘛呢？是，没看见呀，弄这药呢。这是早晚都要吃的啊。怎么又是药啊？您别弄了。干什么你？我这是各大医院、各大名医给开的，人医生说了，他现在身体不好，马上补，怀孕的几率还是蛮高的。什么名医？我不管什么名医。薇薇现在身体刚刚恢复，不能再逼她吃药了。哎呀妈，没逼，我是我自己要吃的。 我必须把它吃完，吃完我就能怀孩子了。你别，就是女人不怀孩子叫什么女人呀？上次就是因为你，她进了医院，你忘了？你懂什么呀你？我为谁呀？我不被李家呀，甭理他，该怎么喝怎么喝啊！买药，买药，买药，你让，别，你让，别，你让，让他扔下，我告诉你啊，你今天扔，明天还去开去。 没事，妈向着你啊，一定能怀上。
我说，你这可不中啊！你这衣服穿的呀，就有点太露了。真的，俺跟俺公司的人说的时候，那都穿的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接个电话。哦，没事没事。 别说，接听我说啊！我现在在你店里呢，你赶紧来找我，速度啊！这一个个都吃错药了。哎，刚才说到哪儿了？是我太 low。哦，对，你看啊。 俺你知道俺跟俺员工都怎么说的，俺就是告诉他们怎么样运交流的方法。真的，俺呢也是过来人，哎，你看这样吧，俺嘞也觉得嘞，你除了low了一点以外，其他都还挺好的。你看这样好不好？咱俩呢再进一步交流交流，你看中不中？ 这，我男朋友。啊，没事没事。啊，那您就自己先吃着，我们先撤了。 不是，不是，不是，你弄啥来着？哎，行了，松开，别笑了。你这么对人家，你们家里人知道吗？无所谓啊，一会儿等着挨骂呗。找我什么事儿？张威，他又怎么了？他现在呀，跟中药杠上了。 这一日三餐只吃药不吃饭，啊，这不是要作死的节奏吗？所以啊，我才找你来帮忙啊。他不会是得产后抑郁症了吧？胡说什么呀？他是流产，又不是生产。流产也是生产的一种啊，只不过结果不一样。你那意思，这流产也能得抑郁症？ 嗨，我就是猜的，我又不是医生。行了啊，回头我帮你好好劝劝他。还有你啊，你也得注意态度。这女人遇到这种事儿，都很脆弱，你得好好安抚，知道吗？行，我知道了。那我有事儿先走了啊。流产。 吃过药了吗？一会儿就好了。怎么了嘛？又大姑，生病了？哎，没事儿。要去医院啊？不用，一会儿就好了。没什么啊。那先进屋躺会儿吧。哎，行行行。哎，没事儿，没事儿啊。看看是谁呀？哎。 张叔叔给我打电话说找不到你，让我赶紧过来看看。我呀去给大姑熬点姜糖水，喝了就没事了啊。这又是谁呀？你怎么来了？你不找我还不允许我找你啊？啊！我给大姑买的柚子。 人呢？在屋里呢。哦，那我去看看啊。哎，人我给你叫来了，剩下就看你自己的了。姜糖水你到时候别忘了，我先走了。
走了。谢谢啊。不要着急，你的身体恢复得不错，没有体温明显升高和小腹疼痛的情况，你的子宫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。回去之后呢，多注意饮食和休息，不要有太重的心理负担。不是，我这都两个月了，怎么这么久了还没怀上啊？怀孕这种事情是急不得的，你就是心太急了，心理压力过重也会影响受孕，要慢慢来。大夫，你上次说有那个什么排卵针呀，还是药啊什么的，是吧？是的，你现在的情况，排卵针和排卵药物，是比让你自然受孕更好的。那打排卵针？这个打针和吃药是需要在固定的时间的，不能有变化，你可要考虑清楚了。没问题，你放心吧，我一定全力配合。那好，我帮你查一下。半天了，你也不说话，你说呀。你说，自从张薇上次流产之后，就好像是变了一个人似的。我怀疑。怀疑什么呀？我怀疑她得了抑郁症。不至于吧？我上网查过资料了。应该不会错，那你就顺着他说呗，哄着点呗。我是这么想的，也是这么做的。我不瞒你说啊，我现在在家里啊，比在公司还累。那是因为家里的两个女人，你都非常爱她们。现在已经不喝酸奶了，喝不喝能怎么样呢？怎么了这是？跟我说说。
没什么，都挺好的。我还是不是你最好的朋友？是我最好的朋友又怎么样？以前觉得很多事儿说了就会改变，现在看，很多事情说与不说都没用。你说了他那样，不说还是那样，所以还不如不说。微微，你最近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人都是在变的，这个世界唯一不变的就是变化。怪不得李思金跟我说，你现在变得跟你婆婆似的，神神叨叨的。神叨就神叨吧，神叨点儿也没什么不好。时间特别重要，大夫说一定要按照这个时间严格遵守的。我们就十分钟，等一会儿。十分钟，十分钟。你不生气啊？老公，乖，等着。十分钟。不是 DVD 播放器，想停就停，想快进就快进。不是那个，咱们不是咱们要吗？我想要。咱俩现在都过不了正常的生活了，都。不是按照大夫说的吗？要科学的要孩子，你就不能配合我要孩子吗？快点，老公，我爱你。你够了，薇薇。你看看这半年来把你自己折腾成什么样了，都，整天除了打针就是吃药。连过正常生活都得按医生的嘱咐，我受够了。你以为我想这样吗？你知道我有多痛苦吗？我每天一天三顿的药，每天一次药三袋，你妈给我标特别清楚，早上晚上早上晚上，我每天都得记着。还有，我要算着时间，算着排卵期，我要打着排卵针。我为什么呀？就是为了有个孩子。你为什么不能配合我？不打针不吃药，咱
过正常的生活，行吗？啊？不行，不能过正常的生活，绝对不行。我努力半年了，我不能前功尽弃，我必须要有孩子，绝对不行！我努力这么久，不能放弃老公。薇薇，薇薇，老公，薇薇，薇薇，你跟我去精神科，咱检查一下，啊？上精神科？你以为我神经病是吧？不是啊？你是不是以为我神经病啊？我怎么神经病了？我做这一切，你觉得我有病是吗？我不就为了给你们李家传宗接代吗？你怎么能这么看我呢？我怎么了？我不就要个孩子吗？我们都是按照你妈的意思在做吗？你为什么会认我神经病啊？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你就不能配合我一下吗？别激动，别激动啊！不去。我没有神经病。没有，我知道没有。啊，思琴。我想要个孩子，我真的想要个孩子。我知道。你不记得四叶草了吗？啊，你不记得你和收过的飘吗？啊，你忘了你答应过我什么都顺着我吗？就是因为这样，我才不想你变成一个只会生孩子的行尸走肉。我现在只想要个孩子。我只想要个孩子。我只想要个孩子。给我一个孩子，思琴，我是想要个孩子。李太太，你的报告是阴性，很遗憾，这次还是没能成功。什么时候能下一次？现在这样的情况，我们需要重新检查胚胎没能发育的原因，然后再决定什么时候进行下一次。那要等多久啊？什么时候能再打针？我的建议是，至少休息2到3个月为宜。不用，我不需要，我可以马上打针。李太太，作为一个医生，我必须提醒你，一直这样的话，你的身体会不堪负荷。我扛得住，我真的扛得住。你让我马上打针行吗？李太太，我非常理解你求子心切，但是希望你可以配合我们的工作，只有这样你才能够更顺利的怀孕。会努力的，我买了那个孕妇的韵律操，我一定努力，我会怀上的。你妈知道，妈知道你也挺辛苦的，没事儿，不着急啊。等你把身体养好了，不行咱们做试管婴儿。试管啊？我已经咨询过了，那个成功率挺高的。虽然都是试管吧，那孩子不也在你肚子里长大吗？现在国外用这个也挺普遍的，听说还能控制男女呢。想要龙凤胎、双胞胎，想要什么做什么。你说现在这科学发展的多先进，咱干脆就用那个呗，比自然怀好，省事儿。哎，当然没事儿，妈也就是建议一下，这主意你自己拿。妈，我愿意。为了孩子，我什么都愿意，真的。不着急，你想好了。我想好了，我真的愿意。你真想好了？我真想好了。那我就给他们打电话。好。
反正这字啊，我是不会签的。你签也得签，不签也得签，现在只有这一条路了，没得选。什么叫只有这一条路啊？我不签就没法做。别以为你现在大了，我管不了你了啊！我告诉你，不孝有三，无后为大，你现在就是最大的不孝。对，我就是不孝，我也不想再给您生一个更加不孝的孙子。你信不信我死给你看？您这是干什么呀？这孙子就这么重要吗？你看看薇薇现在过的什么样的生活啊，整天吃药打针，神神叨叨的，就连我们过夫妻生活都得掐表看时间。您别死给我看了，我死给您看吧。你真的妈吵了司机，别找了司机。妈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干什么呀？都是我不好，我不能生孩子。妈，对不起啊，不是，都是我不好，司机。我对面也像别的女人一样，她有个孩子，但我生不出来。妈，你别生气了，司机，我求你了，我求求你，你给我一次机会，你给我一次机会行吗，司机？你疯了！我求你，你给我一次机会，我对不起你们家。行行，快坐下。都是我不好。行了，别哭了。您看见了吧？都是我不好。都是我的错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。别哭了，都是我不好。找我干什么呀？我找你说你姐的事儿。我姐？我姐怎么了？我觉得她最近有点不太对劲，以前三天两头的就得跟我煲电话粥，这都三个多星期了也没主动联系我一次。前两天见她，她好像也没什么话要跟我说。这也难怪，这半年多她几乎就跟打针吃药过日子了，她心里难受。明天手术，你去看看。你是他弟，你怎么不去？我会去的，我只是觉得现在女人最需要闺蜜的理解了。哟，这两天没见，知道心疼别人了。这两天没见，你又开始关心我了。少贫，最近相亲怎么样？没怎么样。你要是相亲成功了，还至于在这儿跟我聊天吗？你什么意思啊？我现在还算你男朋友吗？算是吧。行，走，上车。干嘛呀？去见你妈，告诉她我是你男朋友，以后不许相亲。我还没准备好呢。什么叫你还没准备好？你是不是没有想过我跟你结婚啊？咱俩才刚在一起，想那么多干嘛呀？那咱俩在一块就得玩玩了。我什么时候这么说了？你想叫我来我就来，你想去相亲就去相亲，你把我当什么了？为什么一直都是我在努力，而你却想怎么样就怎么样？你怎么知道我什么都没做？你做了，你做的就是每天在和不同的男人在约会。你有病吧？
你说不会又失败吧？别说那不吉利的话，都努力这么长时间了，肯定会有好结果的。我们都不紧张啊。下一位。哎，你慢点，那我进去了，慢点走。怎么样？啊，各方面检查结果都还正常，但是也不保准。你呢，就让他好好休息，尽量平躺，不要乱动。好，嗯，谢谢。谢谢。平躺不让乱动。薇薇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挺好的。行了，你别跟他说话了。大夫说了，平躺不让乱动嘛。说话也不用动了。嘘。哎，小姨，咱家不是常白参吗？回去炖羊汤这个补气。看看还需要什么，赶快去买。哎，好，那我先去，你们陪陪他啊。快去，快去。看思静对你多好，长这么大这么多年，没有一回对我这样过。您要三个月之内进两次医院，我也这么紧张您。行了吧你，你要真对我这么好，我情愿一个月住八次医院。胡说什么你？薇薇，薇薇，怎么你哪儿不舒服了？啊？爸。那个，你怎么状态这么不好啊？怎么了这是？哎，那个，我跟我妈去办出院手续，你们先聊会儿啊。薇薇，你需要什么呢？爸爸去给你弄去。没有，我什么都不需要爸。我就是有点难受。不是，你想吃什么跟大姑说，大姑给你做去啊。我就是觉得。你说我活在这世上，我连孩子都生不了，我还有什么理由活下去？哎呦，你说王雪梅这个妖精，她把薇薇害成什么了啊？大姑，你别说了，我婆婆最近对我真的挺好的。哎呦，乐乐来了。哎，张婶婶，大姑，哎，好。哎呦，薇薇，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嗯。你现在什么都别想。一切都会好起来的。最爱你的那一个，张婷，你是不是疯了？是，我是疯了。从我见到你的第一眼，我就疯了。你给我过来！我不过来，除非你答应我。你过来，我就答应你。我不，除非你现在跟我说我爱你。
找到可以原谅的理由，空荡荡这双手抓不住这借口，有句话好久好久都说不出口，爱不难，爱纠缠，我和你谁都无法承担，爱太难，到一段，到最后我只爱这简单，来不及告诉你，并不想让你走，来不及找到可以原谅的。谁？我。开门。哎呀，干嘛呀？我妈。穿衣服。快点开门呀，干嘛呢？阿姨，这是谁呀？这是。这女儿大了，我也管不住了。你看，你跟我们家乐啊已经在一起了，这生米已经煮成熟饭，那就别再耗下去了。挑一个好日子，就把你们的婚事办了。你说说真的呀？真的。妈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我哪胡说了？我还没说你的事儿呢。这姑娘家家一点都不知道自爱，这没结婚呢就住在一起了，就这样耗下去不结婚，这别人知道了丢人不丢人？你妈，我这思想还没你们那么开放呢，你们不知道丢人，我这脸往哪放啊？妈，我跟他不是你想的那种关系。再说了，他们谁愿意说什么说什么，我又不少一根汗毛。他不是你男朋友？我还没想好呢。那你们俩那……老大，你到现在还不愿意承认呢？我现在不想跟你解释。那我在你心里算什么呀？张婷，我没想过跟你结婚，我也没想过跟任何人结婚。恋爱和结婚是再正常不过的事情了，何况我们之间相互喜欢。因为喜欢我就得嫁给你吗？张婷，你能不能成熟一点？结婚不像你想的那么简单。你姐不就是个例子吗？凭借爱和喜欢就能结婚吗？我想我们根本就不合适，还是算了吧。我倒今天终于知道了，你心里到底怎么想。阿姨，对不起，打扰。这，乐乐，你这是想干什么呀？有别的办法吗？这已经是最好的办法了。大夫，你说这针叶药都打好几次了，怎么还是不管用啊？这个也不是你们想做就能做的，要不你先回去调理一下，然后和你丈夫一起过来再做个检查。行，我再试一次。你还要再试一次？
我没问题的，妈。为了咱们李家，我一定会有孩子的。告诉你，并不想让你走，来不及找到可以原谅的理由，空荡荡着双手，抓不住这借口。有句话好久好久都说不出口。爱不能太纠缠，我和你谁都无法承担。爱太难到一端，到最后我只爱着简单。不管距离相隔多遥远，闭上眼我就会想起，哦哦哦，过去想和你联络，想要得到线索，从此这世界不再有寂寞。简单。